有朋友问我，爱上一个异国男孩，送辆啥车以表心怀？来看这台 CRV， 混动代表了你们来自不同的国度，四驱代表了你不畏惧艰险的前路， SUV 代表你承载一切的胸怀，绿色车漆是你的归宿，不是，是希望你们爱情生根发芽的态度。来，你要送 CRV， 他要不跟你走，你来找我， CRV 给我，我跟你走。乌拉拉车评记是一档张大爷为您欢乐介绍大滴滴的汽车测评节目，关注大爷转评赞，脱光一切给你看。女士们、先生们、ladies、gentlemen， 欢迎收看《乌拉拉车评记》，我是晴空霹雳张大爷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车型是 CRV。废话少说，看外观，长度个，小格栅，造型低调，好喜欢。丹凤眼，高眉弓，好像大圣孙悟空。哎，狼牙保险杠，凶猛不显胖。莲花大轮毂，时尚优雅还不土。侧腰镀铬，化腰间，千里姻缘一线牵。饱满圆润还大气，而且能省人民币。这个价位你还要啥？你上 BBA 多少有点垫脚摸天够不着。够着也没法变土豪，但是你看 CRV 内外兼修不是吹，二十多年来累计销售1000多万台，绝对足够他耍大牌。但是这一代的混动版 CRV 依然是诚意满满，满怀热情，情比金坚，坚如磐石，石破天惊，惊为天人。人人那个都说哎 ，CRV 好，看车尾啊，你看不怕未来，不怕理想，就怕本田带翅膀。你看这个镀铬的小翅膀，把你的小眼晃，在你的心上自由的飞翔，灿烂的星光，陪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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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远方。还有架脚踹的后备箱啊，说到这个后备箱就得说两句了。尾箱怎么才可爱？必须拥有架脚踹。你想想，你抱着箱，拿着筐，放在地上肯定脏。你拎着米，扛着面，腾不出手不方便。这个时候踢一脚，方便快捷不老少，明白没？好使，来吧老车，上铁。祖传三段仪表盘，显示清晰真解馋。这边油，这边电，混合动力像初恋。就是你一会儿这样，一会儿。那样，一会儿又这样又那样，哎呀，我真的好喜欢。中控区域很低调，换挡方式好巧妙。你看大钮、小钮、按压钮，点的、按的、推压的，非常丰富的操作感受，这就是让你不误触，人生不走冤枉路。再来看看大屏幕，大屏幕 UI 比较老，涉及功能也挺少，这是得改进的部分。但是基本的地图、音乐、连手机、打个电话找爱奇都是可以的。但是还是希望尽快和现代文明接个小轨。360度全景影像呈现的还是不错的，辅助行驶的摄像头啥的都是比较不错，可以完成任务的。再加上这台车比较不错的安全配置，什么车道偏离预警、车道保持辅助，让你勇敢走直路；什么道路交通标志识别、主动刹车系统，安全保障特别猛；还有疲劳驾驶提示呀、自动泊车呀等等，这些配置都还是非常好的，让我们在行车的过程当中能有更多的保障。来吧，继续看啊，座椅舒适度非常好，你看这厚度，你看这弹性，包裹支撑都到位，能在车里开大会，能记忆，能加热，多冷的天儿屁股不难过。二排有扶手有杯架，长途旅行不害怕。储物空间上有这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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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充电接口上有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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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妥妥当当。来看看配置，安全配置上这台2021款的锐混动2.0四驱竞享版，配置有儿童座椅接口、ABS 防抱死、制动力分配、刹车辅助、牵引力控制、车身稳定控制、车道偏离预警、车道保持辅助、车道交通标志识别、主动刹车、疲劳驾驶提示等等。辅助配置还包括前后驻车雷达、360度全景影像、车侧盲区影像、全速自适应巡航、自动泊车、自动驻车、上坡辅助、可变转向比、全景天窗、电动感应记忆后备箱、无钥匙进入、无钥匙启动、远程启动、 HUD 苔藓、无线充电、前排座椅加热、主驾座椅位置记忆、后排座椅加热、车联网、自适应远近光灯、全车车窗一键升降、感应雨刷、车载净化器等等等等，配置不错，有点吸引人。再来看看驾驶感受，今天我们测试的是 CRV 2021款锐混动 2.0 四驱竞享版，搭载一台 2.0 自吸发动机和电机组成的动力系统，燃油机最大146马力，最大扭矩175牛米，电机最大184匹马力，最大扭矩315牛米，动力非常充沛，启动轻盈静谧，但是像所有电能源的车型一样非常有力，完全弥补了低扭不足的缺点，彻底疗愈了有可能发生的启动震动带来的不舒适感。燃油介入之后呢，随叫随到的动力感觉更加明显，开起来非常舒适。悬架采用了前麦弗逊后多连杆的独立悬挂搭配，调教没毛病，支撑减震都很到位， NVH 是表现很不错，都在我的接受范围之内。总而言之，这是一台有里有面、有内有外的车型，我个人很喜欢。如果你也想试试的话，不妨去试驾一下吧。乌拉拉车评记是一档张大爷为您欢乐介绍大滴滴的汽车测评节目，关注大爷转评赞，脱光一切给你看。
一条煎饼果子下肚，开始了美好的一天，带着没皮没脸的微笑准备东跑西颠。生活不容易，但是也要素材斑斓，为了火锅烧烤麻辣烫也无力不怕艰难。虽然天气很冷，但是真的没关系，开着 CRV 上下班心情很美丽。虽然会堵车，我有自适应巡航，虽然会落雨自动雨刷帮你忙，虽然天会黑，我有自适应远近光，虽然很累，但我有超温暖的大车厢。有我的 CRV， 我可以周末去旅行，想吃烤鸭去便宜坊，吃涮肉就去长营。虽然走得不远，但是心也在路上，虽然没得选，但是让幸福都住上，让梦想飞到树上，让爱情全都住上，变成生活的艺术家，取名叫做杜尚。开着 CRV 感觉我在飞，开着 CRV 向梦想努力去追，开着 CRV 感觉我在飞，开着 CRV 让梦想努力去追，开着 CRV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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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着 CRV。